川普政府引用301條款調查強迫勞動，對全球60個貿易夥伴扣10%或者是12.5%的新關稅。顯然，咱台灣的稅率是扣10%，而且袂閣貼起嚟是待遇上好的。不過，因為美國301甲232條款的完整調查結果攏還袂出來，所以這關稅是真有可能也有變數。美國總統川普為進行應用貿易法112條，對全球實施10%關稅。高期進前宣布改用貿易法301條，對60個貿易夥伴扣10%到12.5%的關稅，原因是這個國家無充分執行禁止強迫勞動的相關規範。We are intensifying our negotiations with the United States in pursuit of a comprehensive agreement that addresses all tariff-related sectors. 這擺美國新關稅，台灣甲歐盟攏提到10%稅率無貼加 MFN， 比日韓較好。加拿大、墨西哥甲印度攏是10%稅率加 MFN， 稅率較重12.5%稅率，而且無貼加 MFN 的國家包含日本、南韓甲瑞士。中國越南甲新加坡是12.5%稅率加 MFN。強迫勞動，一旦有這樣的情況以後，那我們政府也積極去改善過去這種不好的一些情況，所以也配合美國政府的要求，符合這些勞動人權的一個規章。那當然，美國政府就沒有必要再對你課那麼高。本來就已經課了嘛，122嘛是10%，所以現在台灣適用10%，但是很多國家是提高到12.5%，所以這個反而是對台灣來講相對比較有利。全台灣得到10%無貼加 MFN 相對優惠待遇，國內專家認為川普已經成功將關稅當作談判條件，達到引別個國家去美國設廠投資等目的。不過美方佇結果性3年過節的301調查結果，甲用年外232調查兩個結果攏還未公布。未來國內議員愛關注美國的關稅政策。過剩產能的16國，包括台灣，那個還沒有公布。它有可能公布變成5%，剛好又回到15%不減價，這有可能性是存在的。台積電或者是台灣的半導體產業都去的話，也許232稅率是基本上應該以半導體來講應該是沒有的。專家提醒，台美對頂關稅協議未來若履行，台灣會對美國大幅度開放市場，國內也要申請做好評估，這樣影響感覺上低。記者綜合報道。